欢迎收听由喜马拉雅出品，耳根创作，头陀渊、小桃红为您播讲的《一念永恒》，后期制作平海林风，第496集。我认识你们头领。白小春惨叫了一声，不要啊，身体在那巨大的吸力下直接就被拽出了长城的城墙，飞到了半空后没有任何停顿，又被这股大力拽出了阵法光幕。阵阵强烈的危机感在白小春的脑海里如天雷一样轰隆隆的爆发，白小春面色惨白，惨叫不断。他眼睁睁地看到自己的四周还有不少五大军团的修士，这些人也如他这样身体不受控制地被吸向五角星裂缝内的大嘴，甚至已经有不少修士已然靠近了大嘴，被吞入其内，血肉模糊，凄厉的惨叫不断地传出，撼动战场的同时也让长城一方损失不小。那大嘴如同恶鬼之口，在这疯狂的吸力下天昏地暗，风云卷动，八方轰鸣中所有被吸出的修士都用尽了方法，展开了所有手段去阻止身体的去世，有的施展秘术，有的展开重宝，还有一些彼此配合，用了几乎所有自身的杀手锏般的手段不断的挣扎，有的成功，有的失败。至于白小春这里，他此刻几乎要魂飞魄散，在那强烈的生死危机中，他的脑海里只有一个念头，我不要过去。白小春颤抖中咬牙大吼，他的眉心通天法眼在这一瞬木然的睁开，随着睁开，一股强悍的灵力波动从其第三目内爆发出来，似要去形成禁制，去牢固自己的身躯，可作用却不大。眼看自己的身体已飞跃到了众多蛮荒土著巨人的头顶，眼看距离那恶鬼大嘴已不是很远，白小春这一刻真的急了，他的双眼直接赤红，双手飞速掐诀，在胸口狠狠地一拍，目中血丝弥漫，发出近乎歇斯底里的咆哮。他大喊了一声人山诀，在他的咆哮中，白小春全身猛地膨胀起来，整个人都变得有些模糊，似乎有无数石土凭空出现，陡然间在他四周凝聚，层层环绕下，在白小春的身躯又被这吸力拽出了百丈后，猛然间他的身影消失，被一个巨大的石人所取代。那石人足有百丈大小，远远一看如同小山，身体的重量自然而然地暴增起来，竟在这吸力下身体猛地停顿下来，用了全力狠狠地下坠。轰的一声，白小春化作的石人直接就落在了地面上，掀起层层冲击时，他的身体还在被拽动的欲要前行。这石人的面孔正是白小春，此刻他神色狰狞，仰天嘶吼时双手向着大地狠狠地一抓，轰轰之声回荡，大地颤抖，白小春的双手直接就砸进了大地里，全身力气在这一刻直接爆发出来，整个人如同钉子一样死死地钉在大地上，任凭那吸力如何疯狂，在他这拼命中他的身体屹立不动。好在这吸力没有持续太久，整个过程也就是十多个呼吸的时间，五角星裂缝内的大嘴慢慢地闭合，咀嚼着口中吞噬而来的大量修饰血肉，这大嘴慢慢地消散，连同那五角星的裂缝也都飞速地愈合起来。白小春全身颤抖，紊乱粗重的呼吸声中，身体快速地缩小，从人山诀的状态中恢复。他站在那里，心脏加速地跳动，
看着那大嘴消失，一种劫后余生的感觉立刻浮现心神。成功抵抗了大嘴吸力的不仅仅是白小纯一个人，五大军团的修士毕竟有数十万之多，那大嘴就算是再能吞也都无法吞下全部，再加上有不少施展了如白小纯这样的杀手锏，这才逃过此劫。可很快的，众人来不及庆幸，就面色纷纷大变，猛地看向四周，看到的赫然是一道道来自蛮荒巨人冰冷中带着贪婪的目光。实际上，大嘴的出现，对蛮荒而言，他们要的不是大嘴吞噬五大军团，而是借助那股惊人的吸力，将更多的修士生生地从阵法内吸出来。只要这些人离开了阵法，分散在了阵法外的蛮荒大军内，那么他们的生死就已经有大半掌握在了蛮荒手中。速速回来！五大军团的君主以及万夫长级别的强者，此刻被那上百炼魂师的神魂阻拦，无法救援，只能焦急的怒喝开口。与此同时，一道道巨幕内的光柱也更多的爆发，不断的落入战场中，而那阵法光幕也在阵阵轰鸣下再次蔓延，试图去缩减与五大军团修士的距离，重新的形成覆盖保护。有距离的还可以一鼓作气的疯狂后退，可至少有20万的修士，他们被分散在战场上，距离阵法光幕有些范围，且中间又阻隔了大量的土著巨人，根本就无法冲破。杀了他们！一声低吼从不远处那上百个蛮荒部落的大酋长口中传出的同时，战场上那些土著巨人根本就不用命令，一个个就咆哮中直奔各自身边的修士杀去。数十万土著的同时出手，仿佛形成了包围，直接将那些被吸出阵法内的修士斩断了归途。白小纯面色苍白中带着一丝后怕，身体却依旧有些轻颤，心底不断冒起寒气。他看着四周的战场，欲哭无泪。前一刻他还在安全的城墙上看着自己暴增的战功得意洋洋，可下一瞬就已堕入到了死亡萦绕的包围圈中。这变化太突然，他不愿意去接受，可却没有办法。眼看着四周数十个土著巨人目中带着疯狂与贪婪直奔自己而来，口中还传出狂笑。白魔在这儿，杀了白魔！哼，这白魔居然在这里，他是我的，我要吃了他。白小春听到这些头皮都要炸开了，甚至他都隐隐地闻到了这些土著张开的大口内传出的酸臭味。白小春的双眼更红了，这生死的关键时刻仿佛一根针刺入了白小春的脑海里，如被刺激了一样，他的身上顿时就有一股铁血肃杀之意弥漫散开。我认识你们的头领！白小纯哭丧着脸沙哑的解释，可却发现无论自己怎么喊都没有用，后他知道自己已没有了退路，肉身之力在这一刻全面爆发。我是我自己的，不是你们的，想要我死，你们会后悔的。白小纯发了狠，他更是一拍锄袋，顿时一层层铠甲飞出，这些铠甲换了其他人最多穿个几件，无法全部穿上，可白小纯也不知怎么穿的，反正就是用了最快的速度全部套在了身上，看起来很是怪异。还有一把把飞剑，一件件法宝陆续的飞出环绕在四周，使得他所在之地五光十色，刺目闪耀，气势惊天。没有结束，白小春又取出大把的符文，不顾一切地拍在身上，
随着那些符文落下，噼里啪啦的声音回荡，他的身体外竟直接出现了上千层的防护光幕。说时迟那时快，几乎在白小春全副武装结束的瞬间，四周那数十个土著巨人就直接的撞击而来，轰轰之声立刻的持续爆开。那数十个土著巨人每一个修为都不俗，堪比结丹的样子，可如今白小春身上的防护太强了，他们根本就无法撞透，甚至在那反震之下一个个都身体震动，喷出了一口鲜血倒退开来。这一幕让四周想要从远处赶来的土著巨人纷纷地睁大了眼睛，有些呆滞。该死的，他居然穿了十多件铠甲，他怎么穿上的呀？还有那些符文，任何一张都价值不菲，这家伙居然拿出了1000多张。天哪，他这根本就是一个能移动的储物袋呀。眼看自己似乎有些无敌，白小春深吸口气，鼓起勇气，以一副拼命的姿态向着被震退的那些土著巨人冲杀而去。你们欺人太甚了。白小春大吼一声，别看他穿了不少铠甲，身边又有防护，又有法宝飞剑，密密麻麻不下数千，似很笨重，可实际上速度却丝毫不慢，一冲之下直接就临近了一个土著巨人。还没等这巨人出手，轰的一声，他在白小春的数十丈外就被直接的撞飞出去。本集已经播讲完毕，感谢您的收听，请您多多点赞评论，喜欢请订阅此专辑，转发到朋友圈，谢谢。